我吃好了。哦。一起在这个城市打拼的第3年，感情和生活就像暴露在空气中的苹果，干瘪而无味。一点点的改变，一点点的用心，为生活增添满满烟火气，每一口都是不一样的鲜活，充满新鲜的口感，让时间回到初恋的感觉，还有他给的每一个充满惊喜的早晨。房是租的，但生活是你的，小小改变带来大大不同。